东北农村上门女婿一天的幸福生活。香的啊，是香啊！妈呀，我回来了！这败家孩子又买那大小肉，一天不好钱就闹心呐。妈，前两天买酸菜不到了吗？顺便嘎嘎肉，今天包点饺子吃呗。这都多长时间不吃饺子了，是得包点了。行，这样你妈好点香和回应性，咱多包几样馅儿。哎，好了，妈。把柿子揉好，是吧？哎呀，儿子，咱家这柿子我跟你说，纯农村的。来，大碗本这张卡给孩子，他成天这么花钱，别给他憋着。你咋不给呢？我不得立点威严吗？让你给你给得了。你就立吧，到老那天有人提前给你拔管了。你还吓唬我去？我那还可不那点事儿的，这家没有我，早都败我光了。你赶紧送去吧，我给我馅子去。这酱肉老了，今儿个救命还有，还这些。买的这酸菜吧，你喜欢酸的呢，你就少投两货；不喜欢酸的，多投两货。妈，今儿这饺子又香啊，又是肉蛋儿啊！你不得肉吗？咱家回去看长得多好。那可不咋的呢，要咋说是绿说实。行，你妈给你个卡，说你总乱花钱，怕你憋着。别爸，让你俩钱够花，吃饺就大伙伸手，一日吃得多少钱？没事，往搞搞。开饭了啊！饺子宴。灵魂大酱。呀，这香馅好吃，好吃是吗？你尝尝。下劲儿是吧？好吃。还酸了这香，还酸，尝尝香馅的啊。是香啊！其实这顿饺子应该是昨天吃，抢秋膘嘛。你都胖啥样还抢秋膘啊？今天吃就对了。照顾。这饺随便吃，香啊！哎，香，真香。